各位观众，我们今天跟着邮轮来到了意大利著名的港口城市热那亚。讲跟着邮轮来到热那亚好像不那么正确啊，因为我的第一艘邮轮诗歌号在昨天整个行程已经告一个段落，那我的第二艘邮轮欧罗巴号要在明天才会来，所以其实我有安排一个热那亚的住宿，然后也可以进行一个热那亚的小旅行。给第一次看我频道的观众朋友们稍微介绍一下，我们现在正在进行一趟地中海的邮轮之旅，透过邮轮这种方式呢，游遍地中海的各大城市。那也因为是邮轮之旅啊，所以其实我每天的起点都不会是什么中央车站啊，而是以该城市的邮轮停靠港口为起点。这也方便大家，如果你之后也是要进行相关的邮轮之旅的话呢，你来到这个城市就可以快速的上手，不容易迷路。按照惯例，我们现在聊聊有关热那亚交通的部分。热那亚在整个意大利算是在西北边的位置，然后从台湾过去的话呢，并没有直飞的飞机，都必须要转机。但是热那亚的旁边有一个大城市叫米兰，从台湾到米兰呢就有直飞的飞机了。所以其实我们通常都会先到米兰之后，然后再从米兰搭火车到热那亚，大约需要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就会来到热那亚的王子车站。这个王子车站的周边呢，其实就离这个搭邮轮的码头非常的近。我从车站走到 MSC 的邮轮码头，大约走了10分钟，慢慢走10分钟左右，真的算是非常方便的。因为有的邮轮码头其实距离市中心非常的远啊，但是在热那亚呢，它就很近啊，所以方便你走过去。再加上热那亚其实是 MSC 的母港。所以其实 MSC 非常多的船都从这个港口出发，所以我其实蛮推荐大家从热那亚这个城市来登船。从地图上也可以发现，热那亚是一个半圆形的港口，然后它邮轮的部分呢会停靠在这个港口的左半边，它的右半边呢就是停一些小游艇啊，跟它的古港口啊，还有一个水族馆啊，所以这边邮轮不会停靠在它的右半边。但是热那亚的老城区呢，是在这个整个港口的右半边啊。那像我这次就是从 MSC 的码头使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它的老城区，大概需要走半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啊，就可以用走的走到它的老城区。那当然，如果你不用走的，好，它这边也有捷运，这个 M 不是麦当劳啊，这个 M 是他们的捷运的标志哈，也可以用这个捷运的方式来到它的老城区哈，其实很方便。你看你是要停在它的港区，或是进它的老城区哈，像我这次就有从费拉里广场的这一站进出捷运，然后他们的捷运呢是只有一条线，就是你画面上看到只有一条红色的这条捷运啊，所以其实只有去跟回的问题，我相信你应该不会迷路啦。捷运里面其实也算干净，车厢也还不错，所以其实如果真的懒得走的话，我觉得搭捷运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好啦，开场讲那么多，因为我们现在要前往老城码头的路上。走过去大概要一个20到25分钟左右，那这段时间就大家先听我讲讲故事吧。先来介绍热那亚的历史哈。热那亚崛起于十字军东征那个时期。那在那个中古世纪时期呢，意大利这边有4个海洋共和国，除了热那亚之外呢，还有大家比较熟知的威尼斯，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是比萨，就是比萨斜塔那个比萨，还有一个是阿马尔菲，这样比较好记，叫做阿马尔菲。那这4个里面呢，又是热那亚跟威尼斯的实力是最强的哦。这2个也常常打来打去，后来就比较演变成威尼斯控制意大利的东边，然后热那亚控制意大利的西边。讲到热那亚跟威尼斯的战争呢，大家应该是比较陌生，但是讲一件事情，大家会比较有听过，就是1298年的时候，热那亚跟威尼斯打了一仗。然后那一仗是热那亚打赢了，威尼斯输，然后威尼斯的海军上将就被抓了。除了海军上将之外，还有另外一个非常有名的人也被抓了，叫做马可波罗。那他就被关在那个牢房里嘛，在牢房里很无聊，他就跟他的狱友聊了很多他当年到中国啊、到东方的一些故事。后来就被他的狱友给记录下来，就变成著名的马可波罗的游记。除此之外，那个知名的航海家哥伦布也是出生在热那亚。不过，因为当年因为一些政治啊相关的因素，
它并不是代表意大利或是代表热那亚去探险，而是代表西班牙去探险，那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各位观众，在我的后方呢是热那亚的一个古港口的拍照点。热那亚是一个非常大的港口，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些区域呢，可能还不到它的1/10。这边也只是一个比较好的拍照点而已。实际上，邮轮啊是停在另外一个方向。另外旁边这个也是一个热那亚比较知名的建筑，是热那亚的水族馆，也很多人在排队准备要入场参观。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得比较明显，热那亚是一个半圆形的港口。我们刚刚是从邮轮那个方向，然后画了一个半圆，好，这样子画，然后接到这边来，接着是这个后方这边，再从这个后方这边再接过去那邮轮那边。所以其实热那亚这个港口真的是超级无敌巨大。这个开在2楼的这个餐厅呢，是热那亚饭店推荐的一个在地美食的餐厅。我稍微查了它的 Google Map 评价超级夸张5500多个评论，然后有4.5分。那我们来去试试看它到底好不好吃吧。我点完餐之后啊，他很快的速度就放了一袋面包在我的桌上，就是随便你吃的概念。然后他说如果吃完了还有，可以继续跟他拿。然后我面包还没有吃完，他的啤酒就已经送上来了。要不是上面在冒着泡泡，我还以为他送来的是果汁呢。居然用这么可爱的瓶子装啤酒，真的是蛮有趣的。然后它是切片的法国面包，不脆，但是很有嚼劲，软软的，很有嚼劲。那我肚子饿，我就先啃个2块面包再说。我的午餐出现啦，是一个炸物拼盘，它闻着就非常的香呢，就很像我们热炒店刚炸出来那个酥脆的炸物的那个味道。上面除了虾跟鱼之外，还有一些章鱼啊，看着就非常好吃。那另外我又再点了一盘青酱意大利面。大家或许不知道，青酱意大利面的来源就是来自于热那亚。既然来到这边了，当然就要尝试看看这个发源地的味道是怎么样咯。这个炸物拼盘太好吃了，已经被我直接整盘嗑光。然后这个青酱意大利面呢，它里面有一些马铃薯，然后它是比较有嚼劲的面，然后那个青酱也非常的香，甚至它还有多附一包cheese。如果你想要多吃一点cheese的话呢，你可以自己撒在它的上面。我自己也有撒一些上去就是了。好的，我已经吃完了，走出来了。好，说实在，东西是真的蛮好吃的。而且它这边有免费的 WiFi 还很强，还有免费的厕所。那我这样子点了一个海鲜拼盘，然后再点一个啤酒，再点一个青酱意大利面的费用呢，一共是22.5块，这边22.5块啊，所以我个人觉得非常值得推荐，到这边来吃个饭，休息一下。我们在老城区随便乱走啊，然后居然就看到了台湾奶茶店，也买到了我来欧洲2个礼拜最想喝到的纯茶，因为这边的茶都会加很多料啊，欧洲人这边喜欢加很多料，所以其实他们喝纯茶的很少，就买了一杯绿茶。那这杯大杯的绿茶是5块，然后这边完全可以用中文沟通，超赞。然后我也是刚刚才知道，我们在刷卡的时候不是都会拿到这个小票吗？然后小票上面呢，除了有价格之外，像这杯饮料是5块钱嘛，它也会同时把你的税给写上去。在热那亚这边呢，也会有人查这个票，就是他会看这个相关的税的部分。你可能在路边喝个饮料、吃个冰淇淋，就会来问你，你刚刚的购买收据是在哪里这样子。那像我之前不知道，我常常甚至连这个拿了之后我就丢掉，或者是有些人甚至就不拿。但是还是建议大家把它拿起来，然后带在身上，避免真的有人在查你票的时候，你拿不出个所以然来。各位观众，在我后方呢是热那亚的圣老楞佐主座教堂，那它非常的高啊，
它是哥德式的建筑，比较让人印象深刻的是它的外观是采用黑白相间的风格，在其他的教堂我们比较少看到这种颜色的风格。稍微查了一下资料是说，当时的贵族们黑白相间就是只有贵族才能使用的颜料方式。说实在，它不是那种很出名的大教堂，但实际上它兴建于公元12世纪，到现在也有800多年的时间了，算是非常古老的教堂。从这座教堂呢，也出了好几位的教皇。大家知道教皇是由各个地区的主教所选出来的，这边有好几位主教也曾经被选作为教皇。相传耶稣的最后的晚餐所使用的那个圣杯啊，就是收藏在这个教堂里面。不过因为战乱跟年久失传的缘故哦，现在也找不到那个圣杯了，所以就是说是相传。然后这座教堂的兴建啊，说当时的资金是来自于十字军东征的时候，热那亚的海军舰队有跟着出去东征嘛，然后有成功的击败对方，然后并且获得了一些财宝财物，然后他们就把那些财宝跟财物回来，以那个为基础的资金，然后就修建了这个教堂。所以也不要小看十字军东征，好像是距离我们很久以前的事情。他们所留下来的文物，即便到了现在，我们都还看得到，都还在影响着我们。既然讲到了十字军东征，也讲到了热那亚，让我再花点时间延伸出另外一个故事。大家一定有听过，但是不知道前因后果的事。这件事情就是黑死病。热那亚在某一次十字军东征后呢，几乎垄断了整个黑海地区的贸易。当时的热那亚商人在现在的克里米亚半岛有一个贸易据点，名为卡法城。那当时主要的贸易对象呢是金帐汗国的蒙古人。对，没错，当时蒙古人已经打到这边来了。不过当时的蒙古人已经改信伊斯兰教，越来越无法忍受这群来自热那亚的基督教商人，加上其他种种的原因呢，蒙古军队对卡法城进行了多次的围攻。但是啊，因为蒙古军队没有海军，而且热那亚在当时有更成熟的军事技术，草原上你跟蒙古人打仗，蒙古人当然优势啊，但是如果打攻城战他们就撞得头破血流。再加上当时从中亚已经开始爆发了黑死病一直蔓延到蒙古的军队中，蒙古军内病死的人员伤亡惨重。久攻不下的情况下呢，蒙古军最后决定要撤军。但是在撤军之前呢，就将病死的尸体大量的用投石车扔进卡法城内。网络上查资料的时候说是说这些尸体堆得跟山一样高根本就来不及处理。卡法城内很快也开始爆发黑死病，那这些惊慌的热那亚商人们呢，不得不弃城往回逃命。那现在我们知道黑死病是一种鼠疫但是我自己当年在读这段历史的时候，觉得很奇怪。怎么有那么多老鼠在那边乱咬人啊？连贵族这种你住在皇宫里面，老鼠也能进去咬。这次查资料才发现虽然名为鼠疫但是它实际上传染的是一种叫做欧洲黑鼠身上的跳蚤。这种跳蚤同时可以寄宿在老鼠跟人类身上。以当时的卫生条件状况，被跳蚤咬就不难理解了。这些从卡法逃出来的热那亚商人沿途经过君士坦丁堡，经过意大利的西西里王国，经过热那亚，经过威尼斯，然后大家看地图，黑死病就从港口往内陆蔓延，到法国，到西班牙、葡萄牙、英格兰、神圣罗马帝国，甚至到北欧，全部都无法幸免。黑死病带来的后续问题是很棘手的。当时的欧洲有缴税记录的死亡就已经死了1/3的人口，但是穷人们很多都没有缴税记录所以这个人数一定是更多的多。由于大量的劳动力死亡平均年龄从40岁降回20岁左右，劳动力变成太稀缺了。那这些平民开始跟地主要求要增加薪资，平民的社会地位显著的提升，甚至开始挑选他们的雇主。那在宗教的部分呢，教会无法掩盖大量神职人员死亡的事实这些教育体系受到很大的打击，而且无论是虔诚的信仰神，或者是作奸犯科的坏人，都很难逃离黑死病带来的死亡。教宗的绝对权力受到了动摇，宗教改革的先驱者们开始出现。贵族们呢，有钱人们呢，他们有钱有权，但是一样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染病死亡，因此开始享乐，开始活在当下。资本主义开始萌芽，人文主义也取代了之前的禁欲主义，这也成为了后面开启文艺复兴时期的原因之一。好，那个黑死病最后是怎么消失的呢？黑死病在数百年间多次的爆发以后，随着医疗的进步，
城市下水道之类的公共设施新建等环境改善之后呢，加上我们刚刚不是有提到，本来是透过欧洲黑鼠身上的跳蚤传染吗？新的名为褐鼠的优势品种，在欧洲渐渐的取代黑鼠的地位。它这个褐鼠身上的跳蚤只寄生在褐鼠身上，基本上不寄生在人类身上。逐渐的黑死病就在18世纪消失于欧洲，经过了4个世纪的浩劫才终于告一个段落。各位观众，这个在我后方呢，叫做费拉里的广场，以及中央的喷水池。因为翻译的关系，你也可以把它叫另外一个我们比较熟悉的名字，叫做法拉利广场。这个地方是除了那个老港口，还有那个圣老任佐主座教堂之外呢，另外一个足以代表热那亚的标志性建筑，就是后面的这个喷水池以及这个广场。这边自古以来就是热那亚的市中心，很多的贵族。这边以前是高级住宅区啊，所以你看那个后面的房屋都雕梁画栋的。我查资料是写说，当时有1/4的贵族之前都住在这个广场的周边。然后这个广场呢，除了是富人区之外呢，它有2条道路，一条是往那个方向，还有另外一条是往那个方向。这2条道路呢，至今都还是热那亚的精品街。如果你来到热那亚呢，想要买一些好东西啊，想要逛逛一些高级商店啊，都可以到这个广场的周边来逛逛。另外，在这个法拉利喷水池的旁边呢，则是著名的大航海家哥伦布的故居啊。哥伦布当时虽然是替西班牙出去做航海冒险，但是实际上他就是热那亚人。所以让我们来去看看他的故居长什么样子吧。后面这个小小的房子就是哥伦布的故居，是哥伦布成长的地方。那我们来研究一下，能不能进去里面看看。它里面就是一个3层楼的房子，然后它有开放1楼跟2楼给大家参观。那1楼的部分进去，它会先需要你购票，那个买票的价格是3块欧元。那它每一层楼都是一个2房的结构，前面一个房间，后面一个房间，旁边再一个走廊。它那个门啊，门框其实都蛮矮的。你如果超过了170公分，或者是我觉得超过165公分，你就必须得低头，不然就会撞到那个门的上缘啊。所以都要弯着腰才能通过那个门框。上到2楼之后呢，它有一个房间是比较大的，然后那个比较大的房间里面也有写一些相关哥伦布的事迹跟生平。你如果听得懂意大利文啊，或者是英文或者西班牙文，它有相关的语音导览，你可以一边听着导览，一边看着墙壁上的文字。那因为我看墙壁上写的密密麻麻的，我也不太确定它是英文还是意大利文，所以我就没有特别去听它的语音导览。但是蛮多人都在那个房间里面听着哥伦布的相关故事。好了，我们来给热那亚做一个总结吧。热那亚虽然在台湾的知名度相对的不那么高，但它的古迹呢都非常有特色。它的老城区跟旧港口呢，那个景点都相当的集中，用步行的可以很轻松的把它们都逛完。整体而言，我觉得这边是一个相当不错的一日游城市啊。那也在今天的影片中把相关的景点都带给大家。好啦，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我们的地中海邮轮之旅啦。也邀请大家接下来的几周时间呢，跟着我的影片一起去巡游西地中海的各大重要城市吧。那我们的影片到这边就告一个段落喽，我们下一期影片见 ，See you next week， 拜拜。